当你还没有用停力大枣泻标汤，来不及的时候，更严重了，这就是已经化痈了哈，成脓了哈，咳而胸满，震寒。当你化脓的时候，反而不热了，好，已经化脓了，反而不热，反而震寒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化脓了嘛，阳会虚掉，阳虚掉的时候，病人反而感觉到是冷的。就你摸他的脉是很素的，知道里面化脓了，但是病人居然不告诉你热，他说他感觉冷啊。我们知道胸阳虚掉，因为胸部是诸阳之会的地方，好，那病人喉咙很干，但是不口渴啊，因为阳虚掉了，好，这个时候常常吐唾非常的腥臭，久久呢吐脓如米粥的，就是肺里面已经化脓阳了哈。桔梗汤主治，好，桔梗汤。那你只要看到病人吐出来像稀饭一样的痰，通通可以使用，好，通通可以使用。那这是肺脓阳已经成脓的话，成为痈脓的话，好，使用的这个最好的处方。那处方的时候，因为只有2味药，你就可以开1两。我平常开出去是1两，因为只有2味药嘛，啊，1两跟甘草2两就是一点点，好，那3碗水煮成1碗，好，分温再服，一吃它就会吐脓血。这个吐脓血就是因为桔梗啊，把这个脓血清掉。那甘草下去呢，就解毒以外哈，增加肠胃的津液，好，增加肠胃的津，只有这样子，好，那这个状况呢就已经很危险了，好，很危险，赶快要开这个好，这个桔梗甘草汤，这种都是实热的，好，实热的症。那像这种没有治好，后面转的就是肺癌，好，肺癌。那我们看过很多太太呢，咳出来那个痰哈，就好像就是完全是白色的、透明的，好像水一样，然后上面很多泡泡，好，米粥者，好，这是肺癌。